胖虎，咦，肉肉，吃肉肉，咦，刚，哎呦，刚煮的鸡肉嫌弃啊，还不吃啊？果果，你吃吧。宁可吃猫粮，不吃鸡肉啊！啊！大胖虎，胖虎来，胖虎，胖虎，来，来，咦，那我给偶像喝了，别后悔啊！喝奶了，偶像。我去，至于吗？你去，就我以为你真不吃呢。你回过头来，果果呀，又搁这吃肉了。宝宝，你在这儿呢，吃肉了，不出来呢？嗯，果妹妹喊你来了，喊你去吃肉去。果果，果果，是不来喊姐姐吃？尾巴拿去。啊，你看，我说是不来喊姐姐？果果说是。嗯，偶像，你说胖虎多装。你看，哎你呦我的喊妈！他不喝，趁我不在呢，他就去喝去了。宝宝下来吃肉。吃吧，宝宝最近胃口还挺好的，挺爱吃肉。嘿嘿。嗯，咋了，果果？嗯，胖虎啊，你说本来是该吃肉了，完了还想着喝奶的事儿，别挠了，你又不是彻底不喝了，你瞅着，喝一口，又挠了，哎，挠傻了，挠傻了啊，哎，行了行了，知道你。你的滑板鞋在那摩擦摩擦，你瞅着，我也不知道你怎么想的，欲擒故纵啊！你就喝多喝点吧，你瞅你，老不吃肉，腰都细了，你看，哎呀。嗯，这个腰，这哪有腰啊？这全身是，都快一边粗了，就这尾巴明显还细点儿。宝宝加油，宝宝吃肉多吃，宝宝现在胖乎了，比的妹妹，嗯，就比这果果。胖乎多了，果果你咋不吃肉？胃口不好啊？你看现在是谁能吃谁就能胖乎。哟，嗯，吃吧，吃猫粮吧。嗯，给鸡肉有时候也不吃。哎呦，手术后，哎呦，现在身体基本都全恢复了，吃食啥的都正常了，就希望你快点长胖。不喝啦！你瞅着，就不能正经的把它喝了，或者是彻底嫌弃，不喝了，没有那个嫌，没有那个脸，哼！转悠转悠可能还，嗯，又奔着肉来了，肉你不吃，你瞅瞅，全世界。都被你嫌弃遍了。过来过来，偶像过来，偶像你过来，别和胖虎太近了。胖虎出手快，不一定什么时候就揍你两下子。嗯，看我这手没啊？这2道疤，这就是那天我看着胖虎势头不对，结果我一阻挠，还把我手给挠了，哎。偶像就傻憨傻 Hello, 憨的，哎呀，胖和胖虎 it's 打照 me. 面也不知道躲，嗯。
就等着挨揍呢。